上海译文出版社社长韩卫东。上海译文出版社致力于传播世界经典作品，创造优质阅读价值。我们的口号是有我世界更大。我到译文出版社来工作的时候呢，我就觉得这个出版社其实不光是对我，对相当一批改革开放以后成长起来的这个读者都是有深远的影响的。比如讲我们在读书的时候，当时这个学习外语的时候用的工具书就是译文出版社出的新英汉词典。译文出版社在它发展的这个历史的过程当中，其实创造过新中国的出版史上的几个很重要的标志性的这个事件，其中之一呢就是这个外国文学名著的出版。1978年，当时译文出版社出版了那个一部小说叫《斯巴达克斯》，那部书的出版就开启了中国的中外文学名著的出版的这么一个大幕吧。1989年，我们出版了中国第一本合作出版、中外合作出版的那个杂志，叫《世界十章之愿》，那个杂志到现在为止，也还是中国时尚行业的领头的这么一个杂志。我觉得现在最大的危机就是，实际上出版社它拥有自身能够自主的这种优质的版权的太少了，不光是我们自身的这个原创的能力相对来说比较弱，另外一个就是对出版社来讲，因为作品本身的著作权属于作者的，那么你出版社能不能够这个牢固的掌握这些优质的版权？万变不离其中的一条，就是说你还是要有非常强大的这个内容提供能力，优质的专业的阅读内容的提供能力永远是出版社存在的理由和生命线。出版社不光是说一本畅销书红了一下然后马上归于沉寂，出版社真正的实力是看你有多少能够长期在读者当中有影响长销的这样一些经典的图书。所以我们一直很强调，就是出版社有一个很重要的衡量指标，就是它的图书的重版率，重版率越高的出版社它的价值就越高，它在这个读者的当中的影响力和整个市场上的这样的一种影响力它就越大。我们每年都会有一些在读者当中有一定影响的这个图书，近期在欧洲声誉鹊起的一个新作家年轻作家爱尔兰的萨利鲁尼的一部作品聊天记录，他写的实际上是国外的90后迁徙一代这个他们的生活状态他们这个面临生活当中的各种各样的问题，他们的成熟的这么一个过程那么这本书呢应该说是还是对年轻人来说还是很接地气的这样一本书。这么些年呢，其实很多的读者知道我们出版了译文纪实这样一套图书这个在读者当中呢产生了很好的影响，现在有很多的这个年轻读者在看这本书来学习纪实写作。今年呢我们又有一些新的这个作品加入这个整个的系列当中，看不见的美国房奴工作漂流这样一些基本上是反映这个美国日本这些比较发达国家的普通老百姓生活的这样一些纪实的作品。我觉得就是在解决了这个温饱的问题以后，大概人的第一需求应该还是读书，也就是学习吧。无论什么年代，无论哪一代人，我觉得这个阅读的需求它是永恒存在的。